新闻生活保洁，自由时报在礼拜二的时候用非常大的版面报道一个，就是传某政论节目中媒记者彭内丁彭，而且他还弄了一个示意图，非常的恶质，非常的恶劣。他就说你在录影的时候，刚刚讲就有一个人穿着五星旗，然后呢在这边盯梢，盯梢这个是男的，搞了半天跟他讲，这里面提到了这个盯梢的人是新华社的记者，叫赵博，名字很像男生，可是他是一个女生。所以你在做这个示意图的时候，你连赵博是男的是女的你都搞不清楚，你还敢做这个报道？而这个报道里面巨细靡遗，人事实地物都有啊。如果是这样的话，台湾怎么可能容许一个中国的记者跑到你的台湾的媒体，而且是你主导言论市场的媒体，你进到棚内说三道四，而且你不但是参与了整个节目的制作，连我们看到今天所有的来宾，你讲的任何话如果不符他的意思的话，他可以喊咖，他可以这个所谓叫你修正他的方向，这种是完全的匪夷所思。如果台湾真的发生这样的事情的话，我觉得那是台湾极大的一个羞耻，那是完全不可以忍受的事情。好，那我们就谈了这件事情，谈了这件事情说，你就说我为什么要对号入座，又没有点我的名，不是这样子。现在民进党可怕的在于说，他今天透过媒体丢了一个似是而非，他不敢点名的内容，不敢点名的内容，说我又没有点名你。虽然你没有点名你，可是我们的院长已经挂脖颈了，我们的陆委会主委已经说了，那是确有其事了。我们的看到民进党的立法院党团马上跟上了扑咬，然后呢，现在侧翼就跟着出手了。侧翼出手了以后，就开始讲说，哎。就是谁，就是决战关键。我们现在也开始讲白了，你就是针对我们的决战关键来的，而且把我本人的照片全部弄出来。那我当我提这件事，你就跟我讲关我什么事？当然关我的事。今天东森的招牌不容你抹黑，东森的招牌，我们今天辛辛苦苦的来维持这个招牌，结果你今天影响不了东森，你不能利用，你不能威胁，你不敢把我关台，结果你就把我斗红，把我抹红，我这口气我怎么忍下去？我忍不下去，我当然要跟你辩解的输赢，我要辩解谁气？另外就讲说，好，那这件事情刚刚讲的，你现在就讲，我们已经问了所有的来宾，所有的来宾我们都问了，你有没有见过赵博？我们要把赵博的照片给他们看。每一个都说没有，也都说不认识。张永华说他认识，但张永华也说没有在东森新闻看过。还有，我们也派我们驻大陆的记者特别问他说：“你有来过东森吗？”他的回答是他从来没有进过东森的大楼。好的，另外就是他里面太有趣的是，因为你巨细靡，怎样巨细靡？这个报道里面讲的是说，资深媒体人提及，在前总统马英九访中的期间，该节目在国台办授意之下，特别制作一系列捧马的主题，称马执政两岸关系好。当时台内几位资深的制作人都私下开玩笑，这角度是祖国点赞，收视率就不当回事了。好，我们也调出所有的录影带，而且我们所有的录影带都已经交给国安单位，我们也交给了相关单位，而且这些录影带都在网络上都可以看到，在马英九访中的期间。你不要说这个节目没有，完全一次都没有谈过。马英九任内经济良好这个话题从来没有谈过。如果对我们节目有所了解的时候，我在谈过马英九的时候，我从来没有一句好话，从来没有过。另外谈到什么陈宗业的招妓啦，什么东西，我们也从来没有谈过。我觉得可怕的在于说，如果这件事情是真的，那当然要查个水落石出，台湾绝对不容许有这样的事情发生。可是。如果这件事是假的，它真的是一个罗织，它真的是一个炮制，那台湾真的太可怕了。现在当局里面，他不能威胁，不能利诱，他不敢把你关台。接下来用什么方式？他就把你斗臭，把你斗红，把你抹红。如果我们可以容许这样的事情发生的话，那我跟你讲，我从高二开始我就要当记者了，我这一辈子的唯一的工作就是干这个工作，我这口气我怎么可能咽得下去呢？好，我们今天请的七位来宾，第一位大家访首席的资深媒体人张宇轩，宇轩你好，大家好。好，第二是国民党的台北市议员游淑慧，大家晚安。好，第三位是资深媒体人姚慧珍，大家好。好，第四位是资深媒体人吕一峰，大家好。好，第五位是桃园市议员黄继平，大家平安。好，第六位是资深的政治记者向荣芝，大家好。好，待会呢，战队专家林天辉也会加入我们讨论。好，所以刚刚讲的宇轩。我觉得这件事真的太夸张了，今天礼拜二你就开始有这个报道，有这个报道，刚刚讲到我们的院长是说，哦，这个事情很严重，哦 ，NCC 说一定要过，那我们的陆委会说，确有其事哦，已经在做行政调查。今天我们看到民进党的立法委员马上开了一个记者会，甚至有民进党的立法委员在节目中直接明示暗示的指的，那就是东森，我们也不隐晦，我们跟你直球对决。如果今天真的是东森，我们该办就办，该查就查。可是如果没有的话，你必须要还我们一个公道。台湾社会绝不容许说，这种事情居然可以在台湾发生，这种事情抹黑，这种事情栽赃，这种事情只有在老国民党警总时代，只有在共产党的时代里面才可能发生。他竟然
今天这件事情发生在我们自由民主的台湾。宝大哥，这件事非常简单，就是四个字，什么？先斗臭再斗垮。所以我讲白了，因为他通篇把这个报道写出来之后，这个叫一条龙组合拳。我先用媒体写，但请问他敢不敢点名？请问他敢不敢？不敢点名，不敢点名。但当然，我们今天也问了自由时报说，哎，这个到底怎么？他说我又没有点你的名。哎，不敢点名，不敢指名道姓。为什么？因为一件事情，怕被挤，就这样子。然后透过什么侧翼网军，然后大规模的去渲染，在网络上说，哎呀，就是决战关键，哎呀，就是东森。而且更可怕的是什么？所有一条龙的服务马上在第一天全部出炉，一条龙服务出来了。首先是卓荣泰嘛，卓荣泰说什么？代表此事呢，知道 NCC 人事权的重要性。但请问一下，宝杰哥，此案跟 NCC 到底有没有关系？没有关系啊！我跟你讲，八竿子打不着人心，没有一条法，广电卫星法跟这个案件完全没有规范。这一条是国家安全法，甚至是陆委会，甚至是文化部。总而言之，跟 NCC 一点关系都没有。重要的是，这个时间是一个什么时间？这是个时间是审NCC 人事案的关键时刻。对，所以卓荣泰这句话总共有两个意思，一个就是对我知道这件事情，我认证这件事情的真实性。再来第二件事情说，哎呀，建议说我们大家应该要通过 NCC， 但再来真正有关的主管机关来了，叫做谁？邱垂正。邱垂正他讲了四个字，我跟你讲，你要付出代价。他说。确有此事，确有此事，代表你邱德正早有掌握，而且确认这件事情的真情。说我们现在已经知道了，该名记者已经轮调回去。这时候问题出现了、啊，你怎么会在这个时间点就把人放回去？对啊，如果你知道这件事情，你是不是应该彻查到底？因为沈博阳讲，他在两个月前就已经听说了，而他是什么时候调回去的？是520调回去的，代表说才一个多月。哎，你从听说到他回去。还有一个多月时间呢、欸。对，那你如果沈博阳两个多月前知道，那你两个多月前就应该进行调查。但最严重的在这边了，因为这三个民进党立委林楚英、吴思瑶还有沈博阳，我讲他们讲什么？他说：“哎呀，真的，我们讲他们就是有中央厨房哦，一条龙的服务，甚至呢包括菜单啊，包括上什么菜色。”吴思瑶讲的巨细靡遗、啊，林楚英说有这件事情，沈博阳说他两个月前就知道了。对，那宝杰哥好，我们就问，是竟然你们一条龙都打完了，三天过后发生什么事情？没事，证据人，三天过后证据人。完全没有证据，拍拍屁股装作没有事情，大家摸摸鼻子当作没有发生过。不是，而且我们在讨论这件事情的时候，还汹涌滚图来羞辱我们，说哎急了，我当然急啊。台湾发生这事，你不是要抗中保台吗？你不是要反正认知作战吗？你们不是不取中国的手伸进来吗？最急的不应该是民进党吗？最急的不应该是沈博阳吗？最急的不应该是民进党的立法委员吗？这件事情你应该在铺天盖地好好查清楚啊。怎么到时候我们很认真在查这件事情，你反而说我急了，让我很认真在讨论这件事情，说我干嘛要对号入座？哎，现在到底是谁在抗中保台啊？来，我们看看他们想说，哎呀，没有啊，我们都没有指名道姓啊，因为我们没有怎么样啊，我们绝对没有说是决战关键。结果他们透过网军，透过网路开始大量讲说，哎呀，我早就知道了啦，其实呢就是东森的决战关键啦，包括我们讲，你看就是决战关键啦。所以我跟你讲，你这些各位，你可以这样比，哎，急了，哎，急了，没关系，等等你就被急了，跟你保证，你们这些人通通都会被急，因为他们很清楚一件事情嘛，不管说是自由时报，不管说是这些民进党的立委或者什么，为什么他用影射的，宝杰哥？因为他知道根本没有证据会被急嘛，所以三天还查不出证据。但不好意思哦，东森三天有没有做什么事情？我有做，把全部刚讲的，我们在第一时间里面，当然讲我们也要做一个自信的动作。这个自信动作刚刚讲的，我们把赵博的照片弄出来了。好，那我们把这个赵博的照片传给我们每一个当曾经上过这个节目的这个所有的来宾。上来宾了以后，他讲有没有这个人，都说没有，而且也都不认识。然后呢，我们甚至把这个所谓的进出的录影全部都给调出来。那当然有人质疑说，哎，你每天这个大楼进出。这么多人，你怎么可能？嘿，不好意思，那是礼拜六、礼拜天。礼拜六、礼拜天，这栋大楼没有什么人。那这个大楼礼拜六、礼拜天只有一个电梯，所以我只要锁一部电梯，我只要查里面的人，我马上就知道。这很好查，也没有。我们还打电话给赵博，赵博也说他从来没有来，说没有来过东森大楼。我就要问，那这篇文章怎么回事？是鬼给你的吗？对，没有错。而且这些来宾，我们平心而论，跟我一样，都是在各大电视节目台跑的，没有人会莫名其妙愿意为一家电视台说谎背书，所以这些人讲的绝对都是真话。不是，而且你要知道吗？记者是没有秘密的，名嘴更没有秘密。你如果今天在这个名嘴圈里面，你如果有这种事情发生，我跟你讲，早就传开来了。对，而且再来更有趣的是什么？我们先不谈到底决战关键内容是什么，其实有非常多批判中国大陆时事的内容，但他们睁眼说瞎话。而且与此同时，在整篇报道里面讲说，哎呀，在马英九访中期间呐、啊，这个该节目在国台办受一下，哎，各位写的指名道姓哦，制作一系列捧马主题。不好意思，现在观众朋友网络上通通都找得到，有没有马英九？完全没有任何马英九访中相关的，也没有对马英九任内经济称赞的。
甚至连陈忠建招妓这一条新闻全部都没有，但自由时报有做一件事情哦，有打电话来查证哦，所以代表他们这是有针对性的说，哦，就是你东升，所以我才会打电话给你。不是，我不是要讲，当时已经跟你讲了子虚乌有，绝对没有这件事情，你居然还敢刊登，刊登了以后，你居然还敢用整个民进党的一条龙，用侧翼来搞我们，那大家讲这件事情就给你搞个水落石出，到底问题在哪里？对，报告现在最有趣的是什么？好，我们刚才讲，这是二十五号，各位，今天是六月二十七号，这些单位到目前为止完全没有任何进度，完全没有一个进展，反而是 NCC， 我们是不是刚才看到发了一个函？但是你看到、哦、他讲这个话多好笑，最高罚两百万，他用的法来就是这一条《广电卫星第二十七法》，广播电视的广告不得有违反法律强制或禁止妨碍儿童以及少年身心公共秩序、善良风俗，自播违反事实原则。请问这一条哪一条跟中国来台控制政论节目有关？就是如果是这样的话，你的这个所谓的反渗透法早就该进来了，你的国安三法就应该进来了。你罚两百万，我觉得问题不在两百万，你根本叫公告周知啊！对，我们再讲一次，因为这个东西第一个最攸关的叫做国安单位。国安单位如果说真的有来自中国，因为新华社他不是一般的人哦，新华社你知道他是什么吗？他是正部级，所以代表他是来自中共。中央机关非常高的一个权力机关，然后直接伸手到我们政论节目，企图影响台湾。各位，这绝对是涉及国安相关法律，而且跟陆委会、跟文化部通通跑不了关系。结果到了三天，我就只再问一句：到底证据在哪里？敢不敢讲一句话？敢不敢直接点名？玉凤刚才讲的这件事情，有人讲，哎，那检调单位要介入，我们当然赞成检调单位要介入，因为这个东西应该查个水落石出。第一个是。如果今天真的有让一个中国的记者或让一个中国的媒体人进到了这个摄影棚或进到了台湾的电视圈里面，你在那边说三道四，你可以掌握整个媒体的方向，甚至你可以指定主题，我这是一个不可原谅的事情。可是如果它是一个炮制的，它是一个假新闻，我觉得更可怕的是，现在刚刚讲的民进党政府，你敢 关电视台，你敢恐吓，你敢利用，现在你不敢泼粪，你在泼粪还敢抹红，抹红以后你还公然的做假新闻。好，我们现在来讲这个事情。这个事情如果要水落石出的话，一定要有检调介入。只要检调介入的话，你通常都可以把事情查得清清楚楚、啊、水落石出。好，为什么这件事情不敢检调介入？检调不敢介入，因为现在来讲的话，很多人都在想说，那你检调怎么不介入？好，现在检调分成两批，如果是我们这一台的，那就是北检的。好，如果是在内湖的电视台的话，那就是市检的。大家都说你去问另外一家，你不要来问我，你那边也有啊。现在来讲，为什么大家要推？如果今天真的有这个事情，你可以在赖先生一上任的时候靠着这笔，哇，那是不是不是奇功？对，你一定马上给流落去嘛。那你怎么可能现在都会推来推去？那表示说检调来说的话，他找不到切入的点。我不知道我有没有漏看啊，我把这个国安三法、反渗透法，我仔细的去看了一下。我觉得没有切入点。我觉得我如果我是检察官，当然我可能才疏学浅，但是我是觉得没有切入点的。可是一个中国的记者跑来你的电视台来这边说三道四，而且可以决定你的这个舆论方向，甚至在马英九访中的期间，你还要制作一系列对马英九歌功颂德的主题耶。如果这件事情是真的，我们先退一万步想，如果这件事情是真的，如果检调单位有这一个这么密的吗？我们是不是很有机会看到检调拿着搜索票冲进媒体大门？你想看以前那些周刊被冲的时候，检调是多么多么的样昂虾。那这件事情为什么人走之后你才会把这东西抛出来？那就表示说在当下你冲不进来嘛。你当下如果有这个机会，你会放过吗？你不可能 不会人赃俱获吧？那怎么人走了之后你才来查这件事情？如果你查出什么东西都没有，你不会跟我讲，你拍拍手就说算了。误会一场吧。你说这个东西来讲，如果真的这样子，我们就等这个报告出来，看看最后你查出了什么。对，哎，那检调单位以前我刚刚讲，我在中时晚报的时候，那就是有一个讯息，他就冲进来了。没错，因为检调就是这样。如果呢，检察司法机关或是检察人员，只要有这个违法犯纪的，你都要主动去侦办。那这个东西又是一个很棒很棒的 KPI， 很棒很棒的一个绩效，你怎么可能会放过？那你就算那个时候你真的是耳不聪目不灵，你那个线你没有抹到，但你现在报纸都写出来啦。你怎么还不赶快立案呢？而且玉峰，我觉得这个新闻有趣的是，他写的太具细迷了，他写的太具体了。如果你没有写的这么具体，你还可以这边回扯。刚才讲人有来有讨论，甚至呢，在你说有在开播的第一集、第二集，他就已经到了这里面，有这东西吗？我们就告诉大家一件事情，可能大家不知道我们在录影的一个实际的一个情况。
在这里是非常肃杀的。在这里录影的时候，除了来宾、除了主持人、除了我们摄影大哥，你有看过任何人吗？没有啊。我看我们大概可以拉一个空景，你看这里不是走来走去可以的，这里就是没有任何人，就是这个样子。你来拉一下，来拉一下。我们现在这个摄影棚里面，除了来宾跟主持人以外，以前还有小小 FD， 现在连 FD 都没有了。对，你就浪一下，现在就是里面几台机器、几个摄影大哥，连任何的人都没有经过。所以你说，只要出现一个不相干的人，只要出现一个人的话，所有的人都会提高警觉，所有人都会传出去。而且这个人如果每个礼拜都来的话，早就传出去了。早就传出去了，因为我们这个村子就是最没有秘密的。好，稍等，刚讲我跑新闻那么久，我没有想到说你敢对一个媒体哦。如果跟他讲真的，你就把人抓起来，你就真的去扣。然后呢，不然如果他是炮制的，我无法想象在台湾居然敢发生这种事情。我觉得我先讲了，就是说今天这个事情自由，我们跑新闻，我们不能透露新闻的来源。可是问题是你不能够讲说我不知道我讲的是谁啊。哦，他这个新闻有平衡呢、欸，他有说被紫色电视台追回应，毫无根据，纯属杜撰。对，那你打电话给谁的？他打给我们了。那打给你之后，现在你问他说我没有指你，有人新闻就有记者这样做的吗？不是，而且我们当然也会有我们的管道，我们也去查了这个东西到底怎么回事。这个我们听到的消息是从国安系统出来的。国安系统出来了以后，他不是只有给自由，他之前还给了一家杂志。他给了那家杂志之后，那家杂志觉得，哎，不对，你这个东西人事实物地位确不确定呢？他们就没有登，没有登了以后，过了没有多久，自由才爆出来的。不是，我觉得说这种新闻你也敢做，你完全没有做查证，平衡完之后你又不认账，没有人做记者做到那么孬的了。我跟你讲，那个节目我上过一次，我那时候在这边上的时候，我在节目讲什么？我当着洪孟楷的面骂了国民党团，说你们将帅无能，累死三军啊。我也听到他在嘛，我在当着洪孟楷的面嘛。如果赵伯在这个地方，他会跟我，他不会没有跟我喊咖吗？对，我就是骂洪孟楷跟傅昆萁啊。我在主帅无能，累死三军。对啊，我就想说你们那个国会改革法案乱搞啊。对啊，如果是这样的话，赵伯在会接受这个状况吗？如果有人在会接受这个状况吗？现在的状况是，民党很恶劣，说你弄了一个假新闻之后，你其他人全部跟着上去，尤其是隔回进来，我觉得这非常非常恶劣。对，就当初那个张天钦的事件讲的，影射的时候杀伤力最大。你们现在是全从行政院长开始全部都动掌话吗？对不对？所有东西，你今天很简单呐、啊，你告诉我说这件事情，你陆委会说确有其事，那你就把告对、啊、打出来嘛，很简单嘛。你说你沈波阳当初说，我当初不确定，好。那现在你现在可以确定了吗？现在开记者会了、啊。你现在可以去问一下邱水正说，那个节目是不是确有其事，是不是决战关键嘛？对不对？是不是你只要敢认大家就清楚。你现在不要打模糊仗嘛。沈柏阳的状况最好笑，你今天跟我讲说我当时都不确定。哎，你天天在讲第五中队有多少，有几万人需要关注，碰到你今天发现第五中队在你眼皮子下跑掉，你不用提出质询啊，你跟国安单位讲也可以啊，对不对？你怎么可能让这样一个人？你现在整天告诉我们说要提高警觉，匪谍就在你身边。结果你现在发生这个事情之后，你就放他跑掉？你到底是怎么回事嘛？不是，你知道为什么我会对这些东西我会非常敏感，我也非常严谨？我告诉你，我从来没有加入国民党，人家加入国民党去当政战，我加入国民党，我没有加入国民党，我只能当不排，我不排，我要投杀三根草，满山遍野跑，而且我不能加入任何的党营，国民党党营的媒体，我也认了。我最厌恶的就是那些警种就是炮制。我们当时也要受一些政战教育，这个政战教育叫什么你知道吗？当时有三大敌人，台独、共匪、台独还有第五纵队。那我今天从沈柏阳的嘴巴里面，当年我听到那些警种的语言，那些政战的语言，那些恐吓人民的语言，都从沈柏阳的嘴巴出来了。你今天来讲这件事情，既然有，你就把这些事情查清楚，对不对？你想想看，以前民党的时候，对于这种共谍，或者说对于这种中共介入的事情，多凶悍。那时候王秉忠的事情，检察官一早就去敲门，对不对？向心的事情办成这个样子。对，好，我们就讲我们最常碰到 NCC 好 ，NCC 只要你有任何问题，不用讲说这种事情啦、啊，有其他事情就直接来函写报告了，包括写了一大屋。我以前报告写不完，写不完啊。现在他在那边讲说要罚200万，结果呢，手底下什么动作都没有，你连查都不查，对不对 ？NCC 也不查，陆委会现在影射之后，他也不跟你讲说是哪一家，哪有人对付共谍是这样子？共谍搞得稀里糊涂，什么都没有，然后讲的跟真的一样，不是？你就会让我觉得说你的抗中保台只是对付自己人呐、啊。他现在状况就是这样，我觉得这就是很恶劣的地方，就是说你看看他
赖清德上任以来，第一个你先搞国会改革的时候，把搞成五院大战，然后你现在开始又对付媒体，你接下来要干什么？一方面你对付媒体就是对民主最糟的事，而且你用完一个莫须有的东西去抹红媒体，那将来所有媒体都闭嘴啊。对，他就是要你闭，就是要你闭嘴嘛。我就是感受到让我闭嘴啊！以后你就不敢啊！而且我开口了以后还说你干嘛自我罪，干嘛对号入座？所以还说我急了，我当然急啊！只要你成了，台湾就没有媒体敢说他。而且我觉得最妙的是，沈柏洋讲说，他两个月前就知道了，那大家开始质疑，他就开始这边推三阻四。对，那我觉得这就最妙了，他就扯到什么时候？他说他扯到他都有危险，然后开始要申请随扈了。是宝杰哥，我觉得非常荒谬的一件事情是，我被那个白粉攻击，被什么粉攻击？我现在因为直问沈柏洋一句话：如果你两个月前就知道，为什么你不早向我们的主管机关，包括陆委会或文化部去告发，说可能有这件事情，让自武纵队是不是进行相关的调查？为什么你不赶快阻止我？因为这句话，我竟然被出征了，被出征了，我被出征了。然后呢，最好笑还跟我说我是红梅，不好意思哦，我大概是全台湾非常少数被两家电视台老板 TVBS 跟中天两家老板告过的记者，然后我现在说我是中共同路人，丢啊不丢啊？第二件事情，我要沈柏洋讲得很好笑哦，我仔细看他的贴文，他在两天前第一开始就是在记者会的时候，他就说，我这个他的贴文里面讲到说，我两个月前听到这个风声的第一个反应是，就是没有证据。不值得一提哦，他这是他自己那个粉专写的哦，他自己的那个推特上面写，他说他不值得一提。结果呢，隔一天他说，容我再说一次，立法委员不是检察官，也不是调查局，立法委员的职责是立法和监督预算，我们能够做的就是用制度预防事件的发生。好，你知道他昨天在直播的时候讲什么吗？我刚特别去听，从九分听到十二三分钟，他说。我们每个礼拜都会有很多情报出来了，我们自己也会去布情报线哦。有的时候是假情报，那这个中国的手想要升到我们的政论节目，这个大概是一个多月到两个月之前吧。那这个把手伸到政论节目啊，这个但是我们情报没有说啊，中间人是谁啦，这样子哈。那他们这个中国本来就想要染指我们这个相关的情况，做这件事情，我觉得呢，这个透过电视台啊，染指我们的地下电台啊，不是一直在发生的吗？我得到了这个情报的第一件事，这个情报。没有错，但是证据呢？他说哦，如果有证据的话，我们马上调查，我把他 pass 出去。对情报单位来讲，他们说一个大方向知道啊，那他们想要碰我们这轮节目，那我就问你，沈柏洋，你到底有没有 pass 出去？你到底觉得这值不值得一提？你三次、两次是在你自己的推特上讲话。昨天你的直播，你一开始说不值得一提。你昨天在你的直播说你有 pass 出去我们的情报人员，那我就问你，你到底没有 pass 出去？你 pass 给谁？你可以直接通到我们的情报人员吗？所以现在我们还在讲说我们的立法委员要不要有调查权哦？他刚刚不是讲说我们的立法委员不是调查员哦？那我请问一下，你说你 pass 出去我们情报单位，他不是就去确定了立法院要有调查权的正当性吗？就不理解啊，我现在不理解啊，因为他讲的话，难怪有人觉得他怪怪的。而且我必须说一句话，这个整个之前那个自由时报报道，把我们这些评论员讲的跟死人一样哦，为了几千块钱叫你怎样叫你怎样，是给我多少钱？我们必要弄成这样。好，所以淑慧刚才讲的。这件事情如果非常的模糊，然后他的手法非常的小心，比如说，我偷偷的打电话给你，你今天要给我怎么做啊？或者我今天只是给你用这个所谓的 Telegram， 用这个你完全查不到的讯息，你在这边比手画脚，你这边指挥。今天国安单位相关的单位说，我不知道，我查不出来，我觉得合理哦。可是这个东西，我觉得他这条新闻真的太好笑了，他是明目张胆、明火执仗，直接一个人就进到摄影棚。我刚刚讲，他说。这个爆料是从节目、从议题的选定到脚本的制作过程里面，
都有一位操着中国口音的人出席相关讨论。原本大家不为疑，以为是合作的制作公司。随着这几个人的提醒，一些的特定角度，甚至录第一集的时候，这个人竟然在棚内逐一注意来宾是不是有按着脚本走，以及准备的标题跟 CG 有没有按照原定的计划，甚至还会对来宾名单指手画脚，并私下向来宾私下跟来宾哦转达希望讲的角度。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我们官位是死人吗？我们的这个所谓的情报单位，甚至这个是眼睛瞎了，耳朵聋了吗？这么明目张胆、明火执仗的事情，我们居然会不知道？对，不管是沈伯阳或者是自由时报，都把我们的国安单位或者我们情治单位搞得像死人一样，还要靠沈伯阳说：“哎呦，我部件情报，我把他 pass 过去。”没有他 pass， 我们的国安单位、情治单位就没有情报了吗？我想请问一下，到底是自由时报先掌握，还是我们的国安单位早就有线索呢？如果我们的国安单位早就有线索，为什么不侦办？等到这个新华社记者都已经出境了，然后我们的自由时报都刊登了，我们的国安单位还没有动作呢？而且我非常非常失望哦。大家过去常常听到所谓的三报一社，三报一社，自由时报是国内重要的平面媒体，你用半版的版面来刊登这一篇报道，你里面没有一个敢具名的，某资深媒体人也不敢具名，是哪一个资深媒体人，哪一个政论节目，哪一个电视台，通通不敢讲。然后大家知不知道那一天大家就人心惶惶，到底是哪一个政论台？对啊，到底是哪一个电视台？我们真的会怕耶。对，然后你不在我们这学，你不知道，会怕耶。每一个电视台都在猜，每一个上政论的名嘴都在怕，每一个节目都在自我审查，说，我在这个时候有没有讲这个话？大家都这个叫什么？这叫言论管制、言论恐怖。你知道我在录影的时候，我还特别看了一下，有没有陌生人突然跑出来，我都不知道的。而且除了侧翼，除了民进党的立委。明子暗子东升的决战关键，我告诉你，连公广集团的国家的媒体也一开始就锁定东升，所以民进党不要再撇清关系了。为什么这么说？6月25日早上这个新闻出来，下午华视是国家媒体吧？它是公广集团的吧？华视的记者就来把这个什么赵什么的这个照片，拿给我看，就说，淑慧姐，你有上过这个决战关键的这个节目？我那时候就有上过一次，他还可以找到我有上过，然后问我说，他连你有上过他都知道了，而且那他已经有赵博的照片了，对，而且我只上过一次他还可以找到我上过的这个资料，然后说你有没有在摄影棚里面看到这个人？我那个时候还在猜到底是哪一个电视台、哪一个政论节目，结果国家机器、国家的媒体直接就已经锁定是东森的决战关键，所以现在不要告诉我说我们没有点名啊，你们干嘛反应这么大？第一时间整个国家机器就已经锁定了嘛，就锁定东森了嘛。大家有没有发现自由的这一篇呢？里面说这个中共新华社指导的题目里面就是多以批评民进党政府为主，为什么不能批评民进党政府为主？为什么批评民进党就变成是北京指导呢？我那一天在友台的政论节目，我就跟民进党的立委说，全世界的民主国家媒体都是在监督执政党的。你现在全台湾有6成，台湾不是哦，台湾不是哦。对，我说全台湾有60%的民众都在骂民进党。我到菜市场去，阿公阿嬷都在骂民进党。你要说这个都是北京在指导吗？所以现在民进党是借由这个莫须有的事件，开始对每一个政论节目的每一集要开始做行政审查。我没意见，行政指导，你可以来调查关键，你可以来了解调查关键每一个谈话每一句的内容，我都没有意见。但是我没有办法忍受的是，你居然敢罗织，你居然敢炮制，你居然敢把我小时候最厌恶的警总那一套，你又重新复制回来，而且你做的比警总更肮脏，比警总更龌龊。做完了以后，你就开始影射。刚刚讲的黄杰一样，你在节目里面，你有没有提到说 TVBS 跟东森，然后不是笔画少的那一个？答案呼之欲出。今天黄杰，你有种就来点名，有种来说，我们拼个输赢。